山东八一食品工业装备有限公司专注于休闲食品、薯条、薯片、膨化食品、鱼肉类、坚果食品类、调理食品、糕点烘焙、蔬菜加工、玉米加工等食品油炸设备的研发、制造、销售以及完善的售后服务体系，为客户定制服务。公司网址 www.山东81.com。山东八一食品工业装备有限公司专注于休闲食品、薯条、薯片、膨化食品、鱼肉类、坚果食品类、调理食品、糕点烘焙、蔬菜加工、玉米加工等食品油炸设备的研发、制造、销售以及完善的售后服务体系，为客户定制服务。公司网址 www.山东81.com。